大家好，我是小韩，欢迎来到明涵食艺。白菜的这个做法，没想到这么好吃，不发面，不擀皮，不放鸡蛋，不放肉，出锅比吃油条还香。外皮酥脆，里面的馅料鲜香味美，一次性都可以吃上好几个。做法很简单，那我们一起来看看怎么做的吧。首先，准备200克面粉，倒入碗中，加1勺盐，搅拌均匀。加盐呢，可以使面粉入点底味。然后用温水来和面，边加水边搅拌。把面搅拌成这种棉絮状。下手揉成面团。揉成面团之后，给它移到面板上，反复的推拉揉搓，多揉一会儿，把面揉光滑。像这样就行。然后给它搓成长条。再分成大小均匀的小剂子。把每个小面剂都揉成面团。全部揉好之后，取一个盘子，倒入1勺油，均匀的刷开。再把面团挨个摆进去。表面也刷上1层油。盖上保鲜膜，放在一边醒面半个小时。这样面团吃起来会更加的筋道，不易破皮。接着准备1把干香菇，放入碗中，加1勺盐，1勺白糖，再加入50度左右的温水，搅拌使白糖和盐溶解开。加盐和白糖可以加快香菇泡发的时间，放在一边浸泡着备用。跟着准备1把粉丝放入碗中，加入开水，把粉丝泡软。再准备1颗白菜，把根部切掉，再把菜叶子一片一片的掰下来，放入盆中，用流动水冲洗干净。尤其是白菜帮子，要好好的搓一搓，洗去白菜帮子上面滑溜溜的粘液，这样会更加的干净。白菜呢，我们可以选择大白菜或者是小白菜。今天我选择的是娃娃菜。娃娃菜的口感吃起来比较脆嫩香甜，我家人比较喜欢吃。清洗干净之后，放入漏盘中控水。接下来准备半个去皮的胡萝卜，把它切成薄片，再切成细丝，最后切成小丁。切好之后装入盘中。半根腊肠给它切成片，切成条，再切成丁。装入盘中。
一把小葱切成葱花，装入盘中，然后将浸泡好的粉丝捞出来，放菜板上，像视频中这样给它切碎。切好，装入盘中。再来看看浸泡的香菇，每一朵都已经吸足了水分，变得胖乎乎的，一点硬心都没有。然后往里面加一勺面粉，抓拌均匀。用面粉来清洗香菇，可以很好的把上面的脏东西吸附出来，达到一个清洗的好处。换水多清洗几遍，把香菇清洗干净。清洗干净之后捞出来，放菜板上，把它切成条。再切成小丁。最后切碎一点。切好之后装入盘中。接下来锅中加入多一点的清水，把它烧开。水开之后加一勺盐入点底味，一勺油。加油可以使白菜保持颜色碧绿不变色。再把白菜放进去，给它焯水1分钟，使白菜帮子变软。焯水时间不要太长，时间长了营养也容易流失。1分钟的时间，给它捞出来，放入凉水中过一下凉水，这样能够使白菜快速降温。再捞出来，挤干水分，放菜板上，把它切成条。再切成小丁。切好之后放入纱布里面，包起来，再挤一挤白菜里面的水分，装入碗中，给它抖散开。跟着锅烧热，加一勺油，油热之后把腊肠丁倒进去，翻炒出多余的油脂，这样吃起来会更香。再把胡萝卜、香菇丁倒进去，翻炒至所有的食材断生，然后把粉丝倒进去，调个味，加一勺生抽，一勺蚝油，一勺盐，一勺鸡精，继续翻炒，使所有的食材入味。这里的调味料不需要加太多，这样吃起来才健康美味。翻炒1分钟左右，再把葱花倒进去，继续翻炒出葱香味就可以啦。给它盛出来，放入白菜里面，搅拌均匀。所有的食材备好，这个时候的面呢，已经醒好啦。看一下它的延展性非常好，拉开不易断。把里面多余的油给它倒在菜板上，取一个面团，给它按扁，不用擀面，像视频中这样往四周扒成面片，像这样就可以啦。打入2-3勺馅料，馅料呢可以多来一点，这样吃着皮薄馅大的会更加的满足。再像视频中这样给它包起来。朋友们，视频都看到这了，请用您发财的小手给我点个赞，帮忙转发一下吧。您的支持就是我最大的动力，非常的感谢。用同样的方法把其他的全部包好。
全部包好之后，电饼趁预热，倒入1勺油，用刷子均匀的给它刷开。再把包好的白菜馅饼放进去，按压一下，整理成饼。盖上盖子，上下火烙3分钟。3分钟后，给它翻一个面，继续烙2分钟左右。把饼烙至全部呈金黄色，中途可以多翻2次面。我这里呢，大约烙了5分钟左右。这个时候的饼皮已经熟了，里面的馅料是已经炒熟的，所以烙饼的时间不需要太长。给它盛出来，摆入盘中。非常好吃的白菜馅饼就做好啦，外皮金黄酥脆，里面的馅料鲜香味美，每吃一口满嘴香。这样做的馅料虽然没有加肉加鸡蛋，但是吃起来也是相当的美味。不用吃饭，就这样吃饼也能吃得饱饱的。而且这样做出来的白菜饼营养又健康。喜欢的朋友就收藏起来试试吧。好了，今天的家常美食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啦。如果您觉得我分享的美食视频对你有帮助的话，就收藏起来，给我点个关注吧。我是小韩，非常感谢大家一直以来对我的支持。我们下期视频见，拜拜。